哎呦，直拉丝儿！哦，哇，无敌哇塞那了！必须的啊！快吃快吃，那啥，吃你的，不用客气啊！咱妈他们照相去了。家伙，咱们小时候那毛病还没改了啊！啊，我妈告诉我吃不了兜兜你妈告诉你的啊！哎呦，你看，吩咐到位。这哥，我瞅你吃我馋懵了。哎呀，给我蘸一下子。你那不有吗？整完了吗？香不香？嘎嘎，嘎嘎的。羊排你一定要吃白的，就这样的，好吗？鸡冒油的呗。你蘸点料，你那不蘸呢？哎呀，来了，我江哥在家吗？你俩干啥呢？不花点钱吗？啊，你咋占我的位置了？那我的 C 位啊？谁说是谁位是你的？我说的，你问问江哥，嫂子怎么菜？这怎么吃饭连等都不等我了呢？现在这好几遍了吧？得了，你看那玩意儿给你倒上了，这吃呗，那玩意儿事儿咋那么多呢？这小现在脾气还这样呢？哎，看走。快吃啊，锅盖！哎呦，来一个。哎呀妈，这我上手撕了啊！哎呦，哎，你就来就行了，就这玩意儿你吃啊。来吧，锅盖，咱俩整一口。你还跟我整一口？我跟你说，那位置我始终都是我占。你别老，但是你是客人，今天就让给你了，咱哥俩。咱哥俩永远都是江哥左膀右臂。对，你哥就是吃。整锅盖。那说，哎呀，无敌哇塞了！哎，这小妹今天嫂子真烂乎啊！你看，咋的呀？哎，小妹刚刚拿我神经，真是。包子蛮好吃的。哎呦，啊，你看这羊汤啊，这天吃点羊汤行是吧？你看你嫂子对我多好，不对你好，对谁好啊？那没毛病，来来吧，真好，来吧，来吧，欢迎皮包。我是左膀，你是右臂。对，带回来。带回来。